原标题，对越反击战中国军都要打到河内了，越南王海军队为何仍不出动。在越战期间，全越南城建制的部队中有六支王海主力部队，他们分别是304师、308师、312师、316师、320师和325师。在美越战争期间，这六支部队从真正的抗战中磨砺出来，是当之无愧的王牌部队，在整个越南战场上功勋卓著。从最初的越南独立战争到后面的野心膨胀，把原本手上的正义之师变成越南上层野心家手中的屠刀，不仅梦想统一整个中南半岛，还对我国的西南地区侵扰不断，屡屡侵犯我国边界的越南，在真正的中越战争开始的时候，却并出动手中的王牌军队与中国交战。这是为何呢？当时越南不仅和中国交战，和柬埔寨方面也在开战，越南的三个王牌主力都在柬埔寨战场无法抽身，而国内只有308、312和316三支王牌军队，越南的真正主力部队并没有投放到中越战场上，也是中国能迅速地结束战斗的原因之一。在越南国内的几支部队中，308师是实力最强悍的，作为越军第一主力步兵师，发展较早，在美越战场上名声大振，数次击败美军。这支军队中很多士兵都曾获得过战斗英雄的称号。在美越战争结束后，这支王牌军队被调往春梅地区进行布防，以当时美国正规军的训练方式来打造这支部队。在越南挑起中越战争后，这支部队作为战略预备队防守驻扎在河内地区。这个时候苏联对越南大力支持，为越南配备了大量的装甲武装装备，首先也是被装备308师，该师是越南的第一支机械化装甲部队，战斗力十分强悍，是当时六支王牌主力师之首。也正是因为其卓越的战力，出于整个越南局势考虑，最终这支部队没有能够和中国部队真正的一决高下。越南政府在这个时期心太大，不仅和中国作战，还对柬埔寨和老挝同时下手，最终反而导致顾此失彼的结果。越南同时和三个国家对上，三个国家虽然没有真正的实现战略上的配合，但老挝和柬埔寨都全力阻止越南部队东进，对越南的重要布防地区进行偷袭，这其中就有越南首都河内。出于种种原因，导致当时越南的主力308师和312师都被调在首都附近进行布防，没有在中越战场上派上用处，毕竟侵略他国不成，反而把自己的首都给做没了，这个笑话就大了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